60岁到70岁这10年缺乏这几样东西活太久也是遭罪。在大多数人看来，长寿是健康幸福的象征，几乎每个人都会对老人抱有福如东海、寿比南山的祝愿，希望他们能在这世界多做停留。然而，长寿并非仅仅是时间的积累，更是一种生活质量的体现。活着本身也是需要外部事物来支撑的，只有长度而没有质量，不过是苟活而已。越是留得太久，越容易徒增伤感。特别是在60岁到70岁这10年，缺乏这几样东西，活得太久也是遭罪。一、缺钱，生活艰难。无论在哪个时代里，金钱都是生活质量的保证，是晚年安稳无忧的基础。有钱的老人有看病的条件，有不为他人左右的底气，也有创造幸福生活的能力。年龄对他们而言只是数字而已，任何阶段都能创造独一无二的生命力。没钱的老人恰恰相反，年轻时就注定颠沛流离，到老了仍然挣扎在温饱线，活得越久，受的罪越多。有时他们反而会羡慕那些戛然而止的生命，毕竟他们不用再受苦了。金钱在晚年生活中的重要性不言而喻，它不仅仅是满足基本生活需求的工具，更是保障老人尊严和自主权的基石。有钱的老人可以自由选择生活方式，享受高品质的医疗服务，甚至参与社会活动，保持社交活跃。而缺乏经济支持的老人则可能陷入贫困和孤独，生活质量大打折扣。二、缺人陪伴，生活无趣。同样都是活着，有些人一家幸福，共享天伦之乐，还有些人形单影只，只能独自前行，其中的质量差之千里。晚年时，人们最怕的不是走到了生命尽头，而是尚且活着，但身边已经无人陪伴。放眼现实来说，这又是许多人的常态。儿女们各自忙碌，回来的时间寥寥无几，爱人也可能在某一程分散，最后只能踽踽独行。老了就意味着分离，也要与孤独如影随形。一个人住在冰冷的屋子里，连心事都无人诉说，其中的悲凉可想而知。许多老人在爱人离世后，也在不久离开了。也许不是生命本来就该到此为止，而是他们失去了活着的信念。陪伴是晚年生活中不可或缺的元素，家人的关爱、朋友的陪伴，甚至是社区的互动，都能为老人带来温暖和力量。缺乏社交支持的老人更容易感到孤独和无助，这种心理状态对健康的影响不容忽视。三、缺少了健康，生活实苦。某一社交网站上，一位年轻人上传了父亲临终时的遗愿。当时父亲已经重病缠身，儿子卖车卖房也要为父亲医治。本以为父亲能心有安慰，可他还是求着儿子中断治疗。并非父亲对儿子的孝心视若无睹，他也很欣慰儿子能为自己做到此种程度。只是用药物和治疗来苟延残喘，对于他来说也是人间炼狱。与其在百般痛苦中苟活，他更希望能够安然轻松的离开。相信这也是现实生活中很多人会遇到的问题。有些疾病无法治疗，只能拖延，儿女们看着父母的生命体征，觉得有所安慰，可身处其中的父母未必真的幸福。人老了，缺失了健康，活着也是白白受苦，没有尊严，没有享受生活的能力。就算活到100岁又能如何呢？不过是对生命徒添一份无奈罢了。健康是晚年生活质量的关键，没有健康的身体，老人无法享受生活的乐趣，甚至连基本的生活自理都成问题。长期病痛的折磨不仅影响老人的身心健康，也给家庭带来沉重的负担。由此可见，我们更应该重视健康，只有健康才是能保证活着的质量。纵然这一生很短，但没有忍受过病痛的折磨，也算是免去了一遭痛苦之旅。对比拖延着生命的人来说，你足够幸运了。生命的意义不在于长度，而在于宽度，能否在短短的一生中活出自己。珍惜现有的东西才至关重要，不必非要纠结于能否长寿。毕竟，对于一无所有的人来说，长寿恰恰是种折磨。希望每个人都能看开，感恩生命里的每一次相遇，尽力拓展往后余生的质量。只要每时每刻都能幸福，以后不管活到多少岁，都会心满意足。在追求长寿的同时，我们更应该关注生活的质量，
金钱、陪伴和健康是晚年幸福生活的三大支柱，只有在这三个方面都得到满足，老人才能真正享受长寿带来的福祉。让我们共同努力，为老年人创造一个温馨、和谐、充满爱的社会环境，让他们在晚年能够安享天伦之乐，活出生命的精彩。在现代社会，随着医疗技术的进步和生活水平的提高，人们的平均寿命不断延长。然而，长寿并不等同于高质量的生活。许多老人在晚年面临着种种挑战，如经济困难、孤独和健康问题。这些问题不仅影响他们的生活质量，也给家庭和社会带来负担。首先，经济问题是许多老人面临的首要挑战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老人的收入来源可能减少，而医疗费用和生活开支却不断增加。缺乏足够的经济支持，老人可能无法获得必要的医疗服务，也无法享受高品质的生活。在这种情况下，长寿反而成为一种负担，老人不得不在贫困和疾病中挣扎。其次，孤独是老人面临的另一个重要问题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老人可能会失去配偶和亲友，儿女也可能因为工作和生活压力而无法经常陪伴。孤独不仅影响老人的心理健康，还可能导致抑郁和其他心理问题。缺乏社交支持的老人更容易感到无助和绝望，这种心理状态对健康的影响不容忽视。最后，健康问题是老人面临的第三个挑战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老人更容易患上各种慢性疾病，如心脏病、糖尿病和关节炎。这些疾病不仅影响老人的生活质量，还可能导致疼痛和残疾。长期病痛的折磨不仅影响老人的身心健康，也给家庭带来沉重的负担。因此，为了提高老人的生活质量，我们需要从多个方面入手。首先，政府和社会应该提供更多的经济支持，帮助老人解决经济困难。其次，家庭和社会应该提供更多的陪伴和支持，帮助老人克服孤独和无助。最后，我们应该重视老人的健康问题，提供必要的医疗服务和健康指导，帮助老人保持健康和活力。总之，长寿并不等同于高质量的生活。为了提高老人的生活质量，我们需要关注他们的经济、社交和健康需求。只有在这三个方面都得到满足，老人才能真正享受长寿带来的福祉。让我们共同努力，为老年人创造一个温馨、和谐、充满爱的社会环境，让他们在晚年能够安享天伦之乐，活出生命的精彩。在现代社会，随着医疗技术的进步和生活水平的提高，人们的平均寿命不断延长。然而，长寿并不等同于高质量的生活。许多老人在晚年面临着种种挑战，如经济困难、孤独和健康问题。这些问题不仅影响他们的生活质量，也给家庭和社会带来负担。